雨季来临，要记得清理这三个排水孔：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；第二，天窗排水孔。这个孔不清理，小心你的车变成水泡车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这个带毛刷的疏通器可以深入到管道另一端，把深处的泥沙污渍全部带出来，排水立马通畅。